我是只会卖工具而不会使用的田鸡。今天要挑战这一台，就是这一台。这台要装雾灯，雾灯就长这样，长得一个灯样，这种，长这样。然后要装在这边，装在这边的话，首先要有脚架。不是脚架，铁架、铁支架。铁支架之后，还要有接线的线，因为它这边正常来讲，我们这样说好了，我把各位带近一点。现在就直接看这边，因为先做这边的东西。正常来讲，我们不可能把它压在这个壳上，不可能，因为这个会伤到骑重车的或者现在比较年轻的车，大家都不喜欢这样，就是尽量无损就无损安装。所以我要想出了这种东西是排气管的，看一下，原本是排气管，然后把它切掉之后，然后这个也是用排气管的，这个我先做给大家看一下好了。哦，这个很紧哦，very 紧。然后等等要巡一下牙，因为以防下次拆不下来。因为等等看一下就知道，各位就知道我在说什么。各位看一下。它上面有稍微有，就是生锈的感觉，所以巡一下牙。等我一下。巡一下之后呢，拿出，我走一下。拿出工具，这里，在这里。这只是排气管螺丝工具，刚好可以用在这边。首先，我们先抓一下它的距离啊。距离我们看抓一下，我们大概抓一下。这样推到最底，我就直接把这颗锁到最底，然后这边锁进去，这边都要锁进去。这边的牙有多少？看一下，用出来。这边牙上也算蛮多的。然后，那就塞进去。塞进去之前，切记上一下黄油。上下黄油主要是避免下次不好拿出来，都要事先想好。好，让锁紧之后，我是这只。我们看一下哦，它那边卡住了，我们锁紧，要放松，放到最松。然后转出来，它稍微跟出来，这样就够了。然后再这个有平面的锁上去，然后它就变成挤压的，就先这样。然后锁紧这是紧的，它就一个，然后就是这样，要不要压垫片就看个人。这样，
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完成一个做了。这样漂不漂亮？另外一边也是，再用一次。另外一边用这样，可能会比较好看一点。先巡牙，我们先巡一下牙。再就是锁上。这样一样锁上，上点黄油。然后锁进去。退出来，这个比较短点，感觉没关系，一样照上服务。因为下次要拿出来的时候，有没有要把这个取出来的时候，就要变成用美国钱下去夹了。锁紧，紧就好。再铁块再装上去。要不要加垫片就看个人啦哈。我们先这样装一装，等等再调位置就好。看，这样就好了，两边就好了，两边。再来就是装灯了，我们先把灯架上去。灯的话，我看一下，就是这样，下面是这样，这个要拆掉，要先让脚架上去。我先拿螺丝过来。我先把这个拆掉，先把旁边拆掉，然后要上脚架，然后螺丝不要掉了哦，螺丝不要不见，不见是还好啦，但是还要找麻烦。哦，也不行，等等这样可能很难锁哦，看一下。哦，这个要加工，这个进不去，这样进不去。这个铁桌要加工，那就变成我们这边拆掉，然后先锁一锁。这个铁桌都要加工。那这样工作就是这样 DIY。如果你喜欢 DIY 的，也是一样要这样搞，只是可能慢慢搞，搞的时间会比较多一点。
因为我是没有经验，所以我也不会搞，我都乱搞，然后拍成 YouTube 给大家看，所以我是不专业的哦，不要学我哦，不要什么事都问我哦，我没办法哦，你问我工具还 OK 哦，对不对？自入性行销一下。好啊，拿起我们的小蜜蜂，嗡嗡嗡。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开启你的大铃铛。这种，有些人不喜欢这种声音。好，这样应该就好，应该就可以过。啊，这样就可以过了，这样就穿得过。完美，给各位听一下。好，卡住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的，再来又要拆下来。这样，像这样，然后这边再穿一颗，再压一块垫片，下面先压一块垫片，再锁一颗螺丝上去。这样，在这边的位置有没有？我想说也来锁一下这边的位置，这边还有一个孔，总共有2个孔，各位看得到吗？这边也是用小颗的，刚好有小颗的，这种有小颗的，刚好。这边这样，先把它用正，我先用正哦。我拿一下螺母，我拿一下螺母，等我一下呢。这是8号的。螺帽钻，哎，我忘记再多拿一颗，等等那一边也要用。那个这样锁紧，锁得越紧越好。然后另外这边是10号的，我现在在锁。锁紧。再来就是锁上去原本的螺丝，有没有分边？应该是没有分吧。然后对准锁进去。然后这边也是对准锁进去，就这样。那个是一个做的，有没有看到？漂亮，完美 ，very good。再锁上去。然后有一个好处，这个就可以左右转它的射线，就是射出来光哦，会不一样。哎呀，有没有？有没有 ？good 不 good？OK， 好，这边就做个示范啊，影片也
已经超过那个分钟数了。我另外一边先做一做，再来就是开始菜衣上面啊、接线啊这些有的没有的，等等见啦。See 啊，一篇。